嗨，大家好，我今天不是来重复强调硬盘对于计算机的重要性的，我是想让大家思考这么一个被忽略的问题，就是不论是50个 G 的双层蓝光光盘，还是只有700兆的 CD 光盘，它们的存储容量都远超之前我们使用的磁带和磁性软盘，毕竟磁性软盘只有1.44兆嘛。不论是今天的台式机硬盘，还是更小的笔记本硬盘，它们的容量都轻松地达到了1个 T、2个 T， 甚至更多，远超光盘了。难道就是因为工艺的提高，使零件的体积更小了吗？虽然硬盘和软盘它们的存储介质都是磁性材料，但它们应用的技术却是天差地别的。早期的磁带和软盘利用的是经典物理学中的法拉利定律，就是移动的磁场会产生电流，而硬盘是 IBM 公司基于1988年的德法物理学家发现的磁聚组现象，而磁聚组现象是基于量子力学的。这两位德法科学家也因此获得了2007年物理学的诺贝尔奖。今天想引出的话题是，既然硬盘中的聚磁组技术都获得了2007年的诺贝尔物理学奖，那么在智能手机的存储器中，还有 U 盘、数码相机的内存卡，甚至固态硬盘中的核心闪存，我预感它的未来一定会获得诺贝尔物理学奖。那么闪存这个诺贝尔物理学奖应该授予中国人还是授予日本人呢？尤其作为核心是闪存的 U 盘，我们都知道它的读写速度远不如同期的硬盘快，它又不发光，它凭什么叫闪存呢？我们都知道大自然的沙子里面富含二氧化硅，我们把二氧化硅首先提炼成硅晶体，再把这种硅晶体呢放到高温的干锅里面，通过插入一个单晶硅旋转拉伸的方式生长成一个硅锭，再通过切割的工艺把它切割成一片一片的晶圆。这个晶圆的尺寸有8英寸的，有10英寸的，也有12英寸的。在使用之前还要进行抛光，再涂上感光材料，就可以进行光刻了。通过每一次的曝光，就在晶圆上形成了彼此完全相同的集成电路的图纸，就像照相底片一样。我们把这种表面涂着感光材料的晶圆，再通过掺杂化学腐蚀、铜导线的生长等一系列复杂的工艺，就最终形成了功能彼此完全相同的一粒一粒的芯片。这时芯片还都是彼此连在一起的，还要通过切割的方式把它们切割开来。在半导体行业，管这种被切割开来的最小的单位，英语称作 die。 再把这个被叫做 die 的最小单位封装到我们需要的集成电路里面。说到封装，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封装很奇特，它需要一个透明的小窗户，能够看到裸露的芯片，也就是在英语里面被称作带的东西。这是1971年英特尔公司1702型电脑 BIOS 芯片，当时它的存储容量只有256个字节，有24个针脚，长度是25个毫米。它必须要依靠强烈的紫外线光的照射才能够清除上面的信息，再一次写入。又过了
7年，就到了中国改革开放的元年1978年，英特尔的工程师乔治在1702芯片的基础上改进了擦除方式，去掉了这个紫外线照射的窗口，改用电擦除，容量也提高到了 16K， 型号命名为2816。缺点是擦除的速度比较慢。英特尔公司的这项电可擦除的新技术，却引起了一位在东芝公司的研发中心不受重视的，平时还喜欢喝点小酒的傅世雄博士的关注。他就利用业余时间做研究和改进。那么他是怎么来改进这个产品的呢？傅世雄博士对电可擦写的半导体芯片非常的感兴趣。我们前面已经多次提到了带这个概念，我们在这里以黄色的区域来代表，就是表示它是一个有完整功能的芯片。每一个芯片包含若干个面，在这里以棕色区块来表示，在每一个面里面又有若干个区块，用灰色来代表，这表示是一个区块，这也叫一个区块，这也是一个区块。在每一个区块里面又有许多个绿色的页面。英特尔的产品是无论读写和擦除都是以页面为单位的。由于页面的数量众多，自然擦除的电路就复杂，芯片的成本就比较高，擦除的速度也比较慢。喜欢喝日本清酒的傅世雄博士灵光闪现，他就想，如果我擦除的时候以区块为单位，就像闪光灯一样，唰的一下把这一个区块所有的信息都清除了，那么擦写的速度自然就提高了。你会马上就问，那如果我想在一个写满数据的区块上面只想改写这一个页面，你把我其他的数据都清除了，那不是丢失了吗？为了回答这个问题，我日后会有一期新的视频，名字就叫手机越用越慢和手机厂商动员你买它的大容量存储器的手机，是不是手机厂商的阴谋？好了，傅世雄博士就管自己设计的这种一次性擦除一个区块，写入是以页面为单位的这种芯片称作闪存。他说，我的这个擦写速度非常快，就像闪光灯一样，唰的一下就都清除了。大家好，闪存名字的由来到此就全部讲解完了。在美国加利福尼亚州的计算机历史博物馆中，也清楚地记载，闪存的发明人是日本人傅世雄博士。可是我却想，如果闪存的发明能够获得诺贝尔物理学奖的话，却应该授予闪存的核心福山净体管的发明人，一位美籍华人。我下一期视频就来讲解美籍华人施敏和他的奶酪夹心蛋糕的故事，讲解他是如何发明福山净体管的。感谢您观看，欢迎您订阅我的频道，再见。